艺人彩排，但是舞台下的站位帐篷更醒目。这位从台北到台南的20岁刘同学已经来了第二天。我是来看少年时代的校园跟毕书尽。韦哲市长能够请到就是韩国的艺人来，非常的厉害。冲着艺人特别南下夜排跨年摇滚区，低温寒流的夜晚该怎么办？穿上这件发热衣，然后再穿上我这一件外套，是这算应该是算棉吧。上棉质的外套，然后再盖上这个，会非常的保暖。示范者身上穿发热衣，再裹上了棉外套，另外两件毛毯盖着。如果再不够温暖，还有暖暖包可以挡。刘同学说，去年台北还下雨，他有先前的准备，这一次一点都不担心。然后我觉得台南是属于干冷，比较没那么的，是没有到那么的寒冷。担心如果离开了帐篷，摇滚区站的位置就会不见。跨年活动倒数中，粉丝想要看见偶像的热情，坚持要在空地上过夜。低温会带来什么影响？其他人都战战兢兢，一点都不敢大意。三立新闻王少宇、朱雨荣台南报道。